Hello， 大家好，我是糖瓜。那今天这期视频呢是一期日常 vlog。首先你们看我打扮成这种花里胡哨的样子，就知道今天应该有一些比较特别的活动。对，今天就是一期漫展 vlog， 耶！然后这一期漫展其实地方挺近的，我们待会儿就准备出发了。但是呢，在出发之前呢，我要先给你们安利一款眼线笔，这一款漫野的眼线液笔。我今天眼睛上化妆也是用的这个，笔头特别细，而且很顺滑。我之前一直用的是 Kiss Me 的那个眼线液笔嘛，这个画出来的线条比 Kiss Me 的还要细，而且因为它一次的出水量比 Kiss Me 的更少，所以特别适合画下睫毛。尤其是像我今天眼睛上用的这个棕色的这一支，颜色很自然，用来画下睫毛特别逼真，很适合新手使用，容错率呢也比较高。而且这个也特别好卸，轻轻擦拭就可以卸掉了。上眼干掉之后呢，也完全不会晕。好啦，那我们就话不多说，直接出发吧。諦めたはずなのにいつも捨てられないのは残酷な可能性が僕を離さないからやめてよ知らないままでいられたらどれだけ幸せだったろういつか枯れる休みを一人組み続ける Love me now中途半端な言葉のあや諦めたがりな大人のままいつまでも蚊帳の外からただしがみついては怠惰に笑う無情な砂だけの音でくすぶり続けて踊る奴隷希望に食われて通らう前一緒に付されて終わるだけ肌泥開口しよう暗い過去書いた言葉は塞いだよ僕そこへ日の目浴びることなく眉は眉のままともなく消滅。Hello， 大家好，我们刚刚从漫展出来了，回家换了个衣服，然后呢，现在准备去吃海底捞了。花を咲かすことを夢見てた言い訳を唱えたら何かが変わるのかいありのままを照らす月になって君のことを見守ってその不器用な羽で羽ばたいて諦めたはずなのにいつも捨てられないのは残酷な可能性が僕を離さないからやめてよ知らないふりでごまかしても心は泣いているんだよどうにかれた休みを一人込み続ける誤解と手元がいつもつきまとうけど Hello， 我现在已经到家了，刚吃完海底捞，然后我现在已经到家啦。今天在外面待太久了，而且今天外面真的好冷。好啦，那我准备去卸妆洗澡了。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咯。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请给我点赞、投币、收藏1键3连哦，谢谢。OK， 那谢谢喜欢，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